哦，感觉大小。你娘、欸、在那边乱象。你有看到？我、哦、靠，这是工作室降临哎、欸！你看，看你娘嘞，这是蝗虫过境了、哦，太可笑了吧！我们来看一下这是在干什么。看你娘，这太扯了啦！什么乱象都捞出来跟大家分享。修暗，呵呵，看到了一个奇葩的景象。又来了，鬼咩了，而且非常有秩序。我打到更是看得怪嘞，来，我们打他一下，看他会不会跑掉。哈哈，是啊。还有嘞，哈哈，当然不会设定那个飞走啊，啾啾，超狂，一个军队。